在今临天下，以巴冲突呢现在是越演越烈。美国总统拜登呢明确的说，哈马斯呢必须被消灭，但是呢也说，以色列如果想要趁机来占领加萨地区的话呢，会是一个重大的错误。那么伊朗也说呢，如果以色列呢继续的这个侵略的话，不排除他们也会介入这一场的冲突。那么到时候呢，整个战事呢恐怕会继续的升温。那么现在呢，彭博也因此做出了三套的这个剧本的预演，认为说最严重的这个情况呢，全球呢恐怕会因此倒退40年的时间。那么现在整个市场呢避险的情绪升高，也推升了包括国际金价还有油价的一个涨势。那么接下来随着战事如果继续升温的话，整个价格还会再持续的走高吗？我们在今天节目现场为您邀请到汇市专家李奇展，大家好；资深分析师陈威良，大家好；资深分析师林友明，大家好；资深分析师钟国忠，大家好。好，我们先请教威良。我们看到以巴冲突呢，乍看之下呢，感觉上是民族的这个仇恨，但是背后是不是有这个地缘政治的因素？包括美国跟中国大陆呢，现在是他们呈现了一个权力在争夺的情况。是，那现在呢，以巴冲突的紧张情势还在持续升温当中哦。除了呢，黎巴嫩呢也跟呢以色列有一些冲突之外，那最重要的是说，美国跟中国呢其实也都开始表态了。那毕竟呢，这一场冲突现在呢，已经有国际的重量级人物认为哦，衍生成为世界大战的几率有50%。所以这个其实让大家会非常的担心哦，这个好像不是这个遥远的地缘政治事件而已哦，而是可能变成是另外一波的世界大战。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哦，美国总统拜登哦，他其实呢是支持以色列对于哈马斯哦做出一些回应哦，歼灭哈马斯没有问题。但是呢，他重话批评认为呢，如果以色列选择要去占领加萨，这个会是重大的错误。换句话说呢，他并不希望在这里呢有进一步冲突的升温。那其实呢，美国现在一方面呢已经算是这个乌克兰的靠山了，但同时呢，他也呢彰显出美国的强大地位。他认为呢，美国其实还可以再兼顾来支持以色列。所以这一次事件发生之后呢，美国已经很快的就派出了这个航空母舰到这个东地中海，其实就希望让所有的国家或组织，只要任何单位你想要让这个冲突升温的话，美国这个举动就是昭告世界哦，这件事情我管定了哦。那不希望呢演变成为一个真的所谓的世界大战。对，好，那再来呢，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提到哦，这个冲突事件呢有进一步再升级的风险。为什么呢？就我们刚才所提的，其实呢，黎巴嫩呢已经开始跟以色列有一些零星的冲突了。不过目前呢，黎巴嫩的真主党哦，因为呢聚集在这个北部地区哦，那有可能开辟第二战线。那虽然到目前为止来看呢，以色列并没有积极主动的意图要再呢进行这个所谓的第二战线的战事，但是呢也提到如果呢黎巴嫩呢你懂得尊重，那我们就相安无事。但如果要引发冲突的话，看起来呢这边似乎以色列也是不畏战的。对，那当然后续还要关注，就是伊朗。对，大家很关注伊朗会不会也加入这场冲突。对，那这个是可能是最重要的观察点。好，那就目前来看呢，以色列的相关部队已经在加萨这个地区走廊边界呢已经大军集结了。好，那事实上呢，原本消息指出预计在呢这个上个周末就 有准备呢发动这个全面性的地面攻击战了。但是因为当地的天候不好，所以呢看起来有一点拖延地延。但是未来来讲的话呢，因为现在看起来就是剑拔弩张的气势哦，所以如果呢这个上头一下令的话，可能随时就会采取大规模的进攻动作。那么一旦真的发动地面战的时候，那这边伊朗事实上呢也透过联合国正式的表态了，只要以色列呢，你敢出面哦，这个出兵进攻加萨的话，那伊朗就要正式呢出手干预了。所以这个其实已经撂下狠话了哦，等于就是呛瞎了，你只要敢在这里出兵，那我们呢，伊朗呢就绝对呢会予以回击了。所以这个可能就会演变成整个冲突升级，然后战争的规模扩大。好，那这个事件呢，如果这样发展下去的话，当然美方不希望战争扩大，那对于中国来说呢，他也不希望。所以呢，提到这个目前以色列的行为已经是超过了自卫的范围了。哦，那个你不是只是求一个自保了，看起来呢也是有呢有这个所谓类似挑衅的行为，或者说呢让这个冲突进一步的升级。好，为什么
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会发出这样子的一个言论，最主要的就是考量到如果一旦呢这个战争的规模扩大，尤其是伊朗参战的话，对国际原油价格的冲击。因为其实中国在过去两年对于伊朗石油的进口成长了两倍多，那它目前整体的石油的进口大概72%都是仰赖进口，所以如果一旦国际油价升温的话，那对于呢中国这个原油的采购大国来说，它各种的生产成本势必大幅度的飙高，那又会进一步的拖垮目前的经济，所以中国呢非常不希望呢中东这个局势失控，然后导致呢油价也可能出现了像90年代当时战争发生之后那种大幅度的上涨，所以呢这个事件演变到这里哦，中国官方要保持中立，看起来呢事实上也是非常困难了。好，再请教威良，现在彭博呢针对以巴冲突，他们推演出了三套剧本，说最糟糕的情况呢就是全球会倒退回40年前。摩根大通呢现在也警告，这可能是世界几十年以来最危险的时刻，真的是。是这样吗？好，我们首先来谈谈关于彭博做的这三种情境分析。那当然发生的几率各自不同，影响力也其实有大有小。那第一种状况呢，应该是全世界人都希望看到的，就是冲击是最少的。那这整体的冲突呢仅限于在加萨走廊，没有扩及到巴勒斯坦本土以外的地区。那对于经济的影响，大概估计冲击全球 GDP下调0.1%，那通膨呢也会相对比较温和，大概只会呢可能增加0.1%。那这种情况当然呢就目前来说发生的几率也是相对比较算是中间的，不是特别高。那第二种状况来说，就是呢扩散到了黎巴嫩、叙利亚等等，变成呢是跟这个伊朗以色列代理人的战争。那这个情形之下呢，油价可能要涨10%，会到每桶94美元。那事实上呢，目前为止上个礼拜油价就曾经出现过94美元了。哦，已经我触及到这个价位。对，所以看起来呢，这个情境呢，好像发生的几率是相对比较高的，而且某些条件它已经呢吻合了。那既然油价可能会涨10%，那这样子来说的话，对于全球的通膨压力会增加0.2%。那反之，对于经济的冲击 GDP 会再下修0.3%。好，那第三种情形呢，就是整个全面升级扩大为伊朗跟以色列之间的战争。那这个当然必须要说，就目前所发展的各种情境来看，是相对是最低的，这个情况是最低，但它一旦出现，这个就变成黑天鹅了。油价呢可能会大幅度上涨，尤其是呢因为伊朗如果宣布把这个霍姆兹海峡关闭，这个将会冲击到全球大概1/5的原油供应，所以油价当然有可能呢从现在这个水位80-90块钱大幅度飙高到150美元，然后全球的经济成长率呢不是下修0.几个百分点，是直接掉了1%，这是非常大的。那估计明年的 GDP 会掉到 1.7%， 那算是呢从1982年以来，就大概40年以来，扣除掉金融海啸跟 COVID-19 时期，就算是这个近40年第三低的经济成长表现，所以这个对全世界的经济股市就会造成是严重的伤害。所以这三种情境来看，目前呢，几率最高应该是第二个，那几率呢相对比较低的是第三个。可是，一旦发生，当然呢最严重就是第三个，所以我们还是要保持这个密切的观察。所以最近呢，其实包含像刚才提到的桥水基金创办人就认为，变成世界大战几率其实也有呢50%。那所以哈，我们来看一下美国的经济呢，本来呢在下半年以来，现在正在呢稳步复苏当中，包括我们看几个重要的指标。第一个就是呢，在 ISM 制造业跟服务业的服务业的指数部分，其实最近都有出现呢转折往上，尤其是呢非制造业的新订单指数，也就是服务业的新订单，大家看这个部分，它很明显的已经出现往上的动能。那这个其实往往都是呢巩固美国内需，然后带动经济往上的先行指标。第二个部分来看，美国这次的通膨有一大压力是来自于呢就结构性的劳动力问题，供需不均衡，但是目前来说劳动的参与率是大幅的提高，所以呢就有机会呢去压低目前整个就业市场的薪资的状况。薪资是往下的，对。对，所以最近其实呢在所谓的初领失业金的人数的部分呢也创下大概将近50年来的低。那再来则是在于呢跟物价水准有关的采购经理人价格指数部分，那我们再把它细分为4个构面，包含呢制造业的原物料、
还有制造业的产出、服务业的成本跟服务业的终端价格，大家看到都明显的往下回落到哪个区间呢？往左边对照，其实2019年在这里，所以换句话说，已经回到疫情前的水准了。是哦，所以就目前呢，整个美国本来经济是在稳定的复苏当中，那通膨压力也趋缓，可是呢，最不能预测跟控制的就是呢，地缘政治。也就是战争，一旦战争爆发而且扩大的时候呢，所有的情境或者说预测模型都必须推翻重来。所以我建议就是从现在开始，我们必须要紧盯，包含了就当然油价，然后美元的走向，还有公债殖利率，最后一个就是呢恐慌指数的变化。如果呢朝着失控的方向去飙升的话，那我觉得投资的配置跟调整也必须迅速的做出回应。好，刚刚讲到我们看到以巴冲突呢持续的升温，如果继续整个战事升级的话呢，接下来的投资配置呢都必须要重新做调整。不过现在以巴冲突升温的情况之下呢，我们要请教齐展，投资人开始在寻找避险的方式哦。路透就报道说，市场把资金转向了黄金跟美元等避险的资产，在上个礼拜五呢，美国股市呢就收黑了。接下来美股你会怎么观察呢？我觉得其实美股在这边是有点风险的。为什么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誉为美股最准分析师哈奈特，他就说最近美元走强啊，那这个美国公债的殖利率往上升，还有油价，刚刚有聊到油价，那这些呢都会打压美股。但是呢，他提出一个但是啊，就是他只是打压跟崩跌是两件事情。但是怎么样的情况下可能有危机哦？很简单，是如果美债的殖利率在 5%。这个历史高点以下，大家就不用太担心。问题是高过呢，可能就危险喽。所以大家特别留意一下。对，那因为他没有特别讲是什么，他一般都是抓十年期的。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美股的走势。那我们等一下来进美债，看一下说，到底 5% 会不会来到？好，那我们现在看第一个纳达克指数啊，纳达克指数其实目前看起来是稍微偏弱的啊。那我们抓从今年三月到目前的走势，你可以发现到，其实从三月到今年的年中。大概是七月的时候，其实还是往上走的那来到14446之后，近期尤其这两个月，你会发现什么？它走入一个高点，慢慢往下，低点慢慢往下破底。那这个当然是什么？所谓的盘跌。那不过呢，原本的盘跌不用太担心，因为涨那么多，稍微修正一下没什么啊。那拉回才是一个好买点嘛，对不对？可是比较大的麻烦是这样的，你看之前都站在我这个蓝色的季均线上方，那自从什么冲来之后，开始被压回之后，慢慢的被季均线压住了。那尤其是上个星期冲起来到13714，被季均线板压压下来之后，开始有怎么样转弱的压力又重新出现了。所以如果接下来季均线从之前的支撑变成现在的压力，那这时候这个纳达克往下的动力会比较强。那不过呢，原本是这样子，如果它只是冲高的修正，那你就要看到这个低点12963会不会跌破。因为如果它是这里不跌破，那你可以期待什么？这里开始底部慢慢垫高，你可以发现这里有个底，这里有个底。如果盘底完慢慢垫高，那问题不太大。但是如果很抱歉哦，后续一根跌下去，这时候这个纳达克转弱的压力就会出现。好，那大家想说纳达克转弱其实也很正常，因为这个上半年涨那么多，而且科技股上半年涨很多。对啊，最近 AI 看起来好像没什么动力。那如果看整个大盘 S&P500 呢？S&P500 呢，很抱歉更弱。来看那一样，从3月1号到上礼拜五，原本也是往上走的格局。那盘跌它有没有盘跌？有啊，到了高点4607之后，高点越来越低，低点也是破底。尤其是如果你看上面的纳达克，其实它的高点有来摸一下季均线，被均线压回。如果是S&P500 的话，连季均线都还没摸到就被压回来了，所以表示它是一个稍微比较偏弱的格局。所以如果接下来真的转空，那就会长这样子，就是高点越压越低，低点不断破底往下，那就会开始进入盘跌往下修正。那当然了，我们刚刚不是说哈奈特其实他还算乐观吗？但是他说的乐观的前提是，只要美债殖利率不超过 5%。可是5%以下，对，那我们看下一个你看十年期美国公债殖利率就比较糟糕一点点啦。我们先看这个图，这是十年期公债的殖利率，那呢，到了上个星期最高来到 4.88%。好，那 4.88 有没有低于5%？有哦，那也就是不再冲过去就没事了，对不对？好，那我们可以安心。可是什么？它距离5%很近啊，那如果忽然就是4.88已经很接近5%了。对，所以如果运气不好，忽然冲上去，那有可能就造成了股市修正。那当然我们还是要提一下啦，股市修正主要原因是，如果买几乎没有风险的美国十年期公债，一年给你5%的利息，那你为什么要去投资不少会被赚钱的股票？这个时候就会吸引很多资金进去。那但是呢，
就算不从股市吸走资金，其实公债的市场也自己慢慢在换人哦。但是它是转一个比较不好的方向转，为什么呢？我们来看啊、哦，美国公债最大的买家换人，原本买最多美国公债是什么？像台湾央行啦、日本央行啦、中国央行等等的，就是外国政府，还有美国的商业银行，还有联准会啊 ，QE 不是买一堆债吗？对，所以呢，原本都是很稳健的投资人，为什么？因为这些基本上都会持有到到期。那你想啊、哦，就是筹码面很稳定嘛，一句话，筹码面很稳定，就不容易大跌。那可是、哦、那为什么现在开始渐渐不买了呢？渐渐不买是因为你看，以联准会来说，之前是量化宽松购债，那现在是什么？现在在缩表，当然就在慢慢、哦、他只是说到期不投资，他不是卖，到期不投资。那所以呢，现在变成一些避险基金、退休基金，还有什么？台湾很多投资人不是买什么 ETF 吗？对，那你要想一件事哦，对，你要想一件事哦，嗯、这些避险基金它会持有到到期吗？其实通常不会。你说退休基金还有可能哦。嗯、那我们讲一个，如果你买20年期美国公债 ETF， 你要拿20年，20年之内都不卖掉吗？不可能嘛，对不对？所以呢，你一定是有赚想出啊。所以呢，这些买家对于价格更加敏感，所以就很简单，叫什么？筹码不稳定啊，筹码不稳定，当然是什么容易暴涨暴跌嘛，就这么简单。所以呢，他认为未来会是一条比较崎岖的道路，随着时间的推移，这边很重要喽，会导致更高的期限溢价。期限溢价这一件事情，我们等一下解释。还有另一个更陡峭的殖利率曲线，更陡峭，就表示殖利率曲线越长期会越高。那越长就会越高，十年的是不是还有就会往上？20年也就会往上，30年就会往上，表示什么？债市空头还没结束。对，好，那这个呢？不过他提出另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个债券的期限溢价指标，从2021年来首次转为正值，它有机会推动长债的殖利率大幅上扬。哦，那这件事情就是，如果你买债，还有可能会再往下跌啊？为什么呢？一样，我们回到了 K 线跟这个期限溢价。那我们现在看 K 线好不好？那 K 线呢？十年期公债殖利率往上，因为殖利率往上代表价格下跌，越便宜它给你，因为利息一样嘛，越便宜它就给你越多的殖利率。好，那你会发现哦，今年的低点原本落在4月6号的3.253，结果呢，这个殖利率一直往上，价格一直跌到上上星期4.88后，那因为打仗啦，那因为也是可以就是低买的买盘，我看开始发现效力的，近期有一度来到4.53，但是现在又回到4.6，那表示什么？表示它没有一个很明显的大幅修正。事实上这段时间都是一样，你看哦，是不是涨上去跌下来，涨上去跌下来，涨上去跌下来，涨上去跌下来。如果今天它是股票，你就很开心，为什么？它就是一个慢慢涨，一直在垫高，对，一直在慢慢涨，涨不停，对，你就觉得很开心。可是很抱歉，它是什么？公债殖利率，公债殖利率表示你投资的公债价格一直在往下，一直在往下。对，所以以这个角度配合我们刚刚讲的小摩啊，还有这个所谓的筹码面变化，可能这个公债的殖利率还没有到顶。哦、有可能到 5% 跟更高。好，那这时候问说，那 5% 那有没有可能更高，或者是有机会到多少？那我好知道说我要做个心理准备嘛。好，那这个时候就要回到所谓期限溢价喽。那期限溢价什么意思？很简单，一句话就叫做持有较长天期公债的投资人，他对利息的补贴。为什么呢？很简单，你今天投资一年期公债，跟投资10年期公债，你要付的风险是什么？一年，我就这一年内结束，我就把我的本加息拿回来。那十年就表示我这笔钱被锁10年啦、啊。那正常情况下，我不应该得到比较多的利息吗？对，应该要嘛，对不对？所以正常来说是比较长期的，会有一个所谓的利率补贴。但是因为这个东西有跟另一件事情做连结，就是跟你对于长期利率的变化，例如说。现在一年期利率可能是 5.5%、可是如果未来你知道可能2年内、3年内利率会掉到零，假设是这样，那10年期公债可能就不一定要值那么高啦，它可能只有2或3，因为什么？因为未来它会还给你钱，所以这个利率补贴期限溢价就很重要了。好，那我们把这个时间抓非常长哦，这是1961年到2023年，有跨过60年的时间。那其实现在可能很难想象，10年期公债在1981年的时候接近15%的利息。殖利率接近15%，所以你说什么时候会到底？如果你看这个的话，会很可怕，还有很长一段路。但我觉得应该不会那么可怕了，好，不要吓自己。好，那另一个呢？如果是期限溢价，对于利息的补贴，事实上最高出现在1984年是5.26%，是什么意思？那也很简单，就是现在的殖利率溢价刚好就是正值。那如果是当时候的话，就要再往上加5个百分点。就是什么？现在是4.5左右嘛，就会变成9.5，接近10%哦。那应该也不会那么高，所以我们讲历史应该是怎么样？好，那我们看到最边边一点点，这是现在的期限溢价是0.15。好，那经过这么长时间，它其实均价
大概是 1.6-2% 左右，就平均这60年来平均是 1.6%。所以如果假设回到均值正常情况，就是什么，从现在往上再加 1.5 就好了。那所以如果现在是 4.6， 那往上加 1.5，那大概是吧，大概是 6.1% 左右。所以如果回到正常情况下，那当然如果6.1， 那有没有超过我们刚刚说的 5？ 有啊，还要再往上走。对，所以如果你用这个角度来看，其实公债的价格还没跌完，但我并没有那么悲观啦，我觉得可能5或5多一点。那撑到例如说明年还没有跌完，那现在是相对低点吗？现在是相对低点，但是还是要跟大家讲，相对低不代表绝对低，现在是一个相对好的买点，但你不能期待我今天买明天赚钱，大概是这个概念。好，刚刚齐翔带我们看到是美股跟美债的一个情况，不过我们持续也要来关注的是以巴冲突对台股的一个影响。台股在今天下跌了130点，收在16652，整个季线呢是再度失守了。要请教国中哥，台股今天拉回，接下来到底该怎么操作呢？大家说是不是这个时间点有战事，我要保守一点，或者是这反而是一个好的买点，可以危机入市？要看这个恐慌还是要危机入市哦。我们到现在看一下整个台面的一个状况，才会比较清楚哦。这波大盘从17,417.63跌下来以来过程当中，前这边跌了蛮多，我想大家都会没问题的，因为会恐慌，所以呢这不会去做一个承接动作。但是呢最近这拉大盘呢上涨，从这个低点16202点上涨到16825点的时候，我曾经思考的问题，这大盘会是要往上攻呢还是往下走呢？所以我们在思考的问题就是资金的问题，也就是说新资金跟旧资金的问题。我们知道旧资金都套牢在这边，最高曾经上市是4800多亿，我今天看今天的集中交易市场收盘盘已经剩下了2300多亿，比当时最大的量已经剩下不到了一半。对，换句话说，大家知道旧资金都套牢在这边了，新资金呢，我在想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知道在我们之前7月份、8月份、9月份的时候曾经参加有发放的所谓的股息嘛，那我就想一想，这股息为什么一直进不来，就没有进来，因为之前是说领到股息我没有没有股息，对对对，股息没进来，或许是说可能高档，我在17000点，我觉得高可能就不会想要进来，但是呢修正1200点，这个成交量没有增加，反而还缩得更少。换言之，只有两种现象，第一个就是成本不够低，可能市场上认为还要更低一点。第二个，可能对未来景气不是那么信心，所以呢，在这边先把这股息先放在口袋里面。既然是如此，那这个大盘刚好就会，我就认为说，同一套资金，就会在这边做一个下部整理哦。我们看一下这一波的大盘高低点，刚好的一半刚好是上礼拜16833的位置，刚好最高来到16825。换言之，这个大盘往上攻的时候，我认为难度会非常高，除非是新的钱愿意跑进来，那这新的钱愿意跑，量能还是不够的。没错没错，因为新的股息没跑进来，对，还是连上礼拜发放股息，但是看起来的话，可能要这礼拜的法说会的状况，我想会比较到时候会比较状况，所以我想看高点呢17000、16000这边绝对是一个两大的整数关卡。那我想最近的投信呢，在上礼拜是开始转为卖超动作，不过礼拜一的时候又再买回来，不过呢，他之前在 OTC 的时候已经卖掉了比较多的动作。那我觉得最近的美元高档会走强，我想刚的来宾都已经讲过，因为呢整个美元会因为升息或者保本的因素啊，相会抗贬哦，所以我想在对对对，所以既然是如此的话，那投资人在操作的时候是否能够危机入市啊？我提供给大家一个我最近在看盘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参考啊，没什么道理，只就是发现最近就是还蛮有可靠性的。我们看一下，我发现最近的大盘进场密码就是融资减少。融资减少怎么说呢？我八月底九月初的时候，我偶然当中就发现这个融资的变化还蛮有趣的，是八月底的时候这边减少4亿，然后这边第二天就涨了114点。9月1号融资减，第二天因为这是礼拜五，隔两天礼拜一又涨了100多。9月11减少啊，9月12就涨，9月12呢减少，9月14又涨200，9月21减少，然后9月2上涨27点，不过忘记那时候连续4天大跌了，你要印象6700点，然后925就大涨，然后10月2号这边又涨203点，中秋节后的第一天，10月4号融资减少，10月5号又涨180点，10月6号涨67点，上礼拜10月6号融资减少，我来想想会不会那么准？结果呢，你就发现国庆日连假完之后第一天又涨151点，
10月11号那天融资减少33亿，我还想会不会那么准？10月10号又涨150。所以国栋哥，只要融资减少，1234567八指数都会涨。也就是说，融资减少之后，你相对你可以期待这个大盘指数比较容易上涨。嗯，所以我觉得就现在你说这个有没有什么道理？我也不知道，但是看起来目前这个情况是有这样的现象。所以既然是如此的话，我觉得现阶段就这么一套资金，那可能在操作上你可能就要去注意一下，整个把一些旧资金套牢的部分去避掉。去避开看掉，那我们可以看下一个涨幅的部分哦。嗯，我觉得未来来讲，要看这个大盘变化，除我刚才讲的新资金有没有进来，就要看总金哦。对，前几天公布的台湾的一个出口值是正成长，但你发现哎、奇怪，怎么涨？出口正成长，但是呢，资金也没特别放大，最主要是在九月份的营收，我们看不见3.63兆 ，momentum 是成长将近9.5%，但是不要忘记了，在部分的 YOY 衰退的幅度是将近有10.5%。从原本-8%、-7%，坦白讲，市场上应该预期应该是大概更小，但是没有，反而扩大。既然是如此的话，那大家要来想一想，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大家就要去想一想，这次的贬的升值的这边的 momentum 将近有1.5%的增加，跟台币这边贬的幅度差不多是增加一样的差不多的幅度。换句话说，八月份的营收的增加，事实上是来自可能或许来自台币的贬值的部分。那我觉得接下来你就要看一下十月份哦，因为看十月份就会大概知道说未来的大盘走势方向。我们大概简看一下，去年十月份大概上市的金额是上上柜大概3.76兆，也就是说未来下一次的这个两个填空底啊是如何？我们来看一下填空底，我通常喜欢看填空底啊。2%的话，那 YOY 还是负的衰退，不过这至少来讲这个是算是缩减，但是这边也会缩减。对，那如果好一点的话就是Momentum 4%，那这边来讲3.78兆 ，YOY 就开始出现正成长。但不管是就哪一个情况来讲，要么就是这个的成长幅度变小，要么就是这个成长幅度也缩减先变小，但是很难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正成长，因为如果要超过10%，那时候要出现正成长，那各位不要看去年这个营收4兆，坦白讲要超过4兆是不容易的，所以你可以预期这个大盘大概就会狭幅的成长。那我觉得在这段当中，我刚才提到过旧资金跟新资金，是你要去避开套牢的旧资金。我们来看下一张部分。嗯，坦白讲，AI 的部分基本面是 OK 的，但它筹码面是不 OK 的。所以现在我要同步去看筹码面跟在基本面的部分，要一起看吗？没错没错，你想要想而知哦。像 AI 的股票，我一直强调 AI 的一线股，它的长线是没问题的。但是呢，七月份跟八月份买的人太多了，筹码太凌乱了。没错，但这些公司只要基本面它好的，只要花一段时间长期去持有，它早晚还是会做解套动作。但是二线、三线就不能用这样的角度去看。那既然是我们如此的话，那我们讲，你现阶段要找一个基本面好，但是呢，先前七八月没有套牢的，大概有哪几个族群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包括外销股，像之前的东洋，它已经公布它的一个获利不错。那因为新台币有贬值，所以外销股在11月中旬的时候，它相对还是会抗跌。那设备股当然很清楚，到年底有一些设备都入账 ，IC 设计，包括这次的联发科跟四星，轴承、记忆体、矽光子。高股息跟内需民生消费，我觉得在这段时间，他们相对的都是前波都没什么套牢量。那我从这个几个角度来看，电子的部分让它风险比较大，但我觉得民需、内需、民生消费啊，坦白讲，对一些比较保守稳健的人来看的话，在这边可以去稍微注意啊。举个例子，我们讲一下，包括像裕隆啊、范德，其实就是 BNW 或高铁、元柏、樱花、联强、富邦煤这些公司的营收或获利的部分都是出现正成长。那包括来讲的话，这些也开始进入他们的旺季。我们举个例子，现在都在周年庆，北一你会因为这个以巴在战争的时候，跟老公或者跟小朋友跟家里人讲说，哎、欸，我就不要去逛百货吗？照常逛。对啊，一年才一次的周年庆。对，然后呢，高铁你不会因为以巴战争的时候，哎、欸，我不坐高铁，我改坐台铁或坐巴士吧。所以呢，这些内需反而在第四季旺季的时候当中，可以成为市场上资金的避风港，而且这些公司都还有蛮多的情况，都是有具有高股息的部分。好，刚刚国栋哥带我们看到呢，现在在台股比较震荡的情况呢，如果接下来要操作的话，可以同时去留意筹码面还有在基本面的部分。我们说台股在最近是比较横向整理的情况哦，市场也在看到底全网台积电能不能够反攻。要请教有明哥，为什么台积电的创办人张忠谋说，台湾现在半导体拥有的优势，在20-30年之后就不会像现在这么好了？确实哈，当然因为一个产业本来就有一个 cycle。现在来看一下拜登政府哈，因为这一次的华为，我说这件事
事情其实是一刃，这个一刀两刃、啊、你华为的 Mate 60你一出来了之后，让大家觉得说哇，那你居然能够做出手机，但换一个角度来讲的话，你的中芯晶片你是不是能够绕到美国，然后去做很多的，比如说你拿比较终端的一个制程，然后去升级，那这件事情当然就引起了拜登的一个反弹，所以他现在就可能从最源头的一个部分，从设备端，它可能还要再把它掐住。那这里除了设备以外，那当然辉达可能就首当其冲。所以现在就变成是说，在整个 AI 里面，不是说我只进你的高阶，我甚至连包含你的，比如说是 H800 这个比较中阶的一个部分，我都要禁止。那这个一禁止下去的话，这个辉达的股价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就下跌。所以这件事情我们到底要怎么去评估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分长跟短。好，我们先来看下一个部分，就长期的来讲的话，各位可以去看，有点大小眼，也就是说美国其实是独厚寒场，但是呢对台湾是既用且防。那为什么我这么说呢？第一个，现在大家之前在一年前的十月，其实美国对韩国也好，对台湾也好，都有针对设备的一个限制，就是说如果你是使用我美国的一个先进制程的一个半导体设备，那你要出口到中国的这些产品的话，你除非得到我的一个许可，不然你不行。好，那当时的话就有南韩的三星、南韩的海力士，这比较偏记忆体，那三星这边还有晶圆制造，那台湾这边当然就台积电，台积电的话也是跟晶圆制造有关。好，结果一年之后，现在韩国是100%全部豁免。为什么是独厚南韩？为什么台积电不适用？那我们台湾的台积电也只给它往后延一年。对，那这件事情就让我们情何以堪。所以他解释的原因，等一下我们再来讲。韩国的部分是这样，因为中国其实非常仰赖三星跟海力士的 NAND Flash 的一个部分。你说 DRAM 这种是属于比较大宗的一个这个物质啊，这个波动还好。但 NAND Flash 有分中阶，也分高阶。那高阶这一块的话，中国做不出来，即便是它长江存储也做不出来。那如果做不出来的情况之下，你必须要仰赖三星跟海力士的话，那现在变成如果你禁止我。好，这个地方三星海力士不让我的话，那没关系啊，我反手怎么样？对，你有张良计，我有过墙梯，我就直接不出口到美国这个美光去，所以他用美光来当成一个贸易报复的一个手段。那现在美国就急啦，因为美国有游说法，所以有很多的半导体公司，他其实都可以去跟美国政府白宫游说。所以现在就变成是说，因为美方也忌惮这件事情，所以呢就把韩国的一个市场给开放。可是你台湾相对来讲，这件事情我一讲完了之后，各位就懂，我们的税盾其实集中是在台积电。对，那你说我们能拿什么贸易的武器来去跟美国来画 blockade？目前看起来没有，对，所以也就是因为这样的话，他其实给我们一年的一个时间，也算给我们一些好一些秀秀，对，一个红萝卜，拍拍一下，对，跟我们拍拍一下。但是呢，我想这个是比较长期的部分。那长期的结论就是这样啊，外劳力也多。对，所以美国也是会长大的，所以这一点也要设防。那再来的话，台积电的一个法说之前有分析过，状况是往好的方面走。这个礼拜四要开法说。对，双率应该基本上都是双升。那当然变数就是来自于所谓的系统性的风险，就是包含这次的以巴。那我个人的一个解读是会有惊，但是无险，因为这件事情我还是维持我上个礼拜五的一个看法。这件事情已经发生了快100年了，所以这次你说其他的国家要进来的情况之下的话，碰到了比如说。美方的一个大选，我觉得双方其实基本上都节制，还有中国是不是会让这件事情进来变得更严重？中国的经济状况已经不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直到今年的第二季为止，其实半导体的库存的年增率是一直不断的在做递减，这件事情是好事。这跟我们在年初的设定是一样，当然很多人年初是看得很差，认为半导体的库存只会更坏不会更好，但事实上经过了半年还没有统计第三季，Intel 的年增率是不是库存的年增率是不是下来？台积电的是不是下来也很快？然后各位发现记忆体的美光下来没有那么多，所以记忆体本身应该是从第三、第四季才开始慢慢的落底，这也符合我们的预期哈。那各位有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现象，就是高通，高通跟联发科这一块的话，整个都掉下来，意思就是手机其实没有那么差，或者是5G 通讯这一块。状况其实是不错，而且这个还是统计到第二季哦。如果我们看数字来做股票的话，这件事情其实是正面的讯息。好，那回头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的一个股价。有明哥对台积电后市还是持续乐观吗？对，我的讲法很简单，就是说。
礼拜四的台积电法说之后，接下来的话我们到底还能展望什么？我们中间没有任何的障碍了，也就是说当你这一次的法说完了之后，下一次是年报的公布，那中间会有半年的空窗期，对股市来讲这就是做梦的时间，所以很多的时间点你没有外在干扰的因素。还有一点，我们在遥望明年度到底晶圆的制造能够有多少的一个成长，我觉得跟特斯拉的Dojo有很大的关系。对，他们的超级电脑。对，那超级电脑有多超，我们来讲给各位听。好，就是说因为这个电脑是为全自驾来做打算，然后呢搭载的是这个这个特斯拉自己研发的 D1 晶片，那这个晶片里面有500亿个电晶体，然后如果你拿来跟NVIDIA 的这个 GPU 的 A100 来相比的话，它的性能高出六倍。那这件事情大家可能还没有很大的想法，那我再来讲，明年十月的时候Dojo出来的话，大概有100个这个 EFLOP。EFLOP 的意思，一个 EFLOP 就是10^18浮点运算，那100就是等于是10^20。那10^20，这是什么概念呢？就是你拿来跟同样等级的这个 NVIDIA A100 来相比的话，它一整年下来两个同时去 run D1 啊，特斯拉的可以节省到$60亿的耗能成本。所以你就知道说这件事情如果真的成功的话，对台积电的业绩，因为你的制造一定是仰赖台积电。那之前我们说台积电在这个地方要准备上去的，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后来的520附近。对，虽然虽不重亦不远，但是接下来在上来的这一段它是缓步，那它的底部已经垫高，从516520垫高到533的缺口位置，所以我对台积电的看法是正面。再熬半个月，最差就是到10月底。那我觉得从10月之后的台积电，相对来讲就会更乐观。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看到以巴冲突除了推高油价之外呢，也让这个金价呢单周就涨了将近$100了。那么接下来的走势要怎么观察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了解。